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 Apple Fans， 我是 Simon。讲到苹果内建的行事历跟提醒事项，你们第一个想法呢是什么？我觉得呢，这两个内建的 App 啊，给我的印象呢就是功能完整，用起来也很简单。不过呢，就还是有一些让人觉得比较可惜的地方。比方说呢，整体的界面啊，看起来就是有一点太简单了，感觉就是少了那么一点味道。然后 widget 显示的内容啊，也一样很无聊，没有什么个人的特色。再来是有个我觉得非常让人困扰的，就是行事历跟提醒事项啊，他们两个都是安排时间用的 app， 但他们里面的内容啊是完全分开的。你有时候呢安排一些事情的时候啊，就要在那边两个 app 切换来切换去，到最后呢干脆就全部都只记在一个 app 上面，省得漏掉事情反而会更麻烦。那很多人呢为了解决这种问题啊，就会去购买一些第三方的 app 来代替。但我发现市面上大多数的 App 啊，都还是把这两个功能给分开来做，还是没有办法去完全解决我的问题。一直到我最近啊，发现到这一款 Moleskine 出的 Time Page 跟 Actions 这两个 App， 才让我完全从内建的行事历跟提醒事项跳槽过去。今天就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两款 App 到底特别在哪里吧。今天跟大家分享的这两款 App 呢，都有一个特色，就是他们的界面设计啊，真的超级美。尤其是 Time Page， 你可以把它背景啊改成最适合自己风格的颜色，而且配色的风格啊都还蛮清爽的，让人每一次打开行事历的时候啊，都会让人有一种期待的感觉。跟苹果原厂的比起来啊，真的活泼很多。而且因为 Time Page 呢是知名的笔记本公司 Moleskine 设计的，所以他们非常清楚要怎么去设计一个功能完整又可以让造型简约好看的行事历。你打开之后呢，看到的是预设的直向式日历，往旁边滑就是整个月的概览，再往旁边滑一下呢就是年历，横过来看啊则是更详细的月历表格。然后呢有个我觉得超赞的功能，就是你可以长按行事历来看到每天的天气预报。这个真的超方便啊，在排行程的时候呢，你完全不用特别再去开天气的 app。 市面上有多少个行事历的 app 可以做到这件事情呢？你在日历的地方啊，可以快速的去预览一下今天一整天的天气状况，看看什么时候会下雨，真的是蛮方便的。还有个很有趣的呢，就是你可以在这边看到历史上的今天啊有发生什么样重要的事情，帮你顺便补充一下冷知识。往下滑一下呢，就可以快速的去建立新的行程。我就在这边呢简单设个跟威利一起吃饭，然后时间呢设在下午6点到晚上7点，地点跟邀请的人啊你都可以从下面来设定。设定好行程之后，你也可以在下面的地方去设它的提醒的时间跟重复的频率，还有备注的事情。这些基本的功能啊它全部都有，也是蛮完整的。然后有个蛮有趣的地方是，它在这边呢会显示各种交通方式到目的地所需要的时间，比方说大众运输、走路、开车或者是骑脚踏车，它都有显示的 icon 呢。你也可以到设定里面自己去更换，比方说把鞋子换成高跟鞋或者是皮鞋，或者是把车子呢变成重机或者是超跑。如果你有喷射机或者是时光机的话，也可以看一下抵达目的地需要多少的时间。但我觉得最棒的呢是它可以跟他们家的 Actions 这个 app 来整合，你可以在行事历上面啊看到你记在提醒事项里面的内容，所以你完全不用担心说你会漏掉任何的事情。如果事情完成了，你也可以直接在行事历上面把它给 cross 掉，完全不用去切换 app， 真的超级方便。我也可以点一下这个加号呢，就让它直接帮我开 actions 的 app 来新增提醒的事项。那 actions app 呢就比较普通一点，一样可以自己设定每个清单的颜色，还有日程的模式呢可以让你看到每天有提醒事项的内容，也可以同时看到行事历里面的行程。然后提醒事项呢也都可以分成不同的清单来排列，也可以设定基本的重复的频率跟提醒的时间，当然一样可以设定子项目去做更详细的代办事项。然后如果说你想要调整提醒事项的日期啊，你也可以直接去拖着你的提醒事项啊到其他日期去把它放上去就好了。其他基本的功能啊跟 Apple 内建的都一样，但我觉得它最方便的地方呢是在 Apple Watch 上面。在苹果内建的提醒事项啊，你如果说是在 Apple Watch 的复杂功能上面，它永远呢都只会显示一个提醒事项，而且没有用特别的颜色去做区分。但 Actions 呢则是可以同时显示三个最近的提醒项目，还会依照类别呢去用不同的颜色来呈现。虽然说它的字体会比苹果内建的再稍微小一点，但是呢看起来就是比苹果的还要再更直觉。基本上我的表面呢是一定会让 Actions 显示在那边。那之前呢也是有很多朋友问我们说，我表面上面的这个是什么 App， 现在你们终于知道答案了。然后还有一个很多人在频道上面会问的，就是我桌面平常用的这个 Widget 是什么。没有错，就是 Time Page 这个 App， 它有非常多种内容跟尺寸可以用。比方说除了基本的显示行程之外啊，它还有显示日期或者是时钟，
也有显示天气跟交通时间的。但我最喜欢的呢是这个大尺寸的 widget， 它可以同时让我看到今天所有的行程，还有 actions 的提醒事项跟今天的天气预报。等于一个 widget 呢就可以搞定通常要三四个才有办法做到的事情，里面的项目呢也都是可以互动的。我点天气，它就会让我看到天气的详细内容，点 actions 呢就可以直接帮我开 actions 的 app。 那你在 iPad 上面呢，它也有更大更完整的 widget 可以显示，整个搭配起来啊真的会比苹果原厂的还要好看非常多，而且显示的资讯呢也会更清楚更完整。不过有几个我觉得比较明显的缺点可能会让很多人不想要去用它。第一就是 Actions 呢，它不支援 Apple 的提醒事项同步。如果说你在 Apple 提醒事项里面新增东西，那 Actions 它是不会更新的，所以你一次呢就只能选一个用。还有它只有 Time Page 有提供 Mac 版的 App， 使用的界面呢也一样是很漂亮啦，但是你要设定提醒事项的话啊，你可以设的选项呢就会少很多，这部分我觉得是还蛮可惜的。再来就是这一套软体呢跟他们家的笔记本一样，定价呢其实不算便宜，是用订阅制来收费。如果说你单独一个 app 啊订一年啊要480块，如果是这个两个 app 呢再搭配另外一个手写的笔记 app 一起订的话呢，一年则是要800块。但是我觉得整体的使用体验是比苹果原厂的 app 还要流畅很多，所以说呢还算是可以接受。如果你有兴趣的话呢，也可以先试用看看再决定要不要付费。基本上就是这个样子啦。那你们平常呢都是用哪一些 app 来记录自己的工作内容呢？在底下留言来跟大家一起讨论吧。如果说你喜欢我们影片的话，我们在每周二跟每周四晚上定时更新，带来各式各样的教学还有看到介绍。不想错过的话呢，就帮我们订阅订起来吧。那这里是 Apple Fans， 我们下部影片见。